国会山重兵压阵，美国总统拜登宣誓就职。分裂的美国能否实现团结？疫情失控，经济衰退，外交退群，面对特朗普留下的政治遗产，拜登政府又将如何逆转？拜登的重建之路，深度国际，敬请收看。拜登的就职典礼在许多方面都是史无前例的。自国会山骚乱以来，华盛顿惊魂未定，使用了2.5万名国民警卫队队员来保卫总统的就职典礼。这一规模相当于美军目前在伊拉克和阿富汗驻军人数总和的5倍。但与安保力量相比，此次就职典礼的观礼人数却创下了新低。由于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拜登团队呼吁支持者待在家里。另外，特朗普没有出席拜登的就职典礼。在美国历史上，只有3位总统没有出席继任者的就职典礼。这是一起非同寻常的总统就职典礼。从这里开始，拜登开始了他的重建美国之路。美国东部时间1月20号，新一届美国总统的就职典礼在首都华盛顿举行。相较于4年前数十万人齐聚华盛顿的场面，拜登的就职典礼显得有些特殊。由于美国新冠疫情肆虐，以及1月6号国会大厦暴力事件的影响，来参观这次宣誓仪式的人员大规模缩减，只有约1000名持有观礼入场券的民众会来到警戒区内，这创下了历史最低纪录。取而代之的是19万面美国国旗，传统的庆祝巡游也改为在网络上庆祝。就是在这届特殊的就职典礼上，民主党人乔·拜登在华盛顿国会大厦宣誓，正式成为美国第46任总统。And I ask every American to join me in this cause. 19 to fight the foes we face, anger.Resentment and hatred, extremism, lawlessness, violence, disease, joblessness, and hopelessness. With unity, we can do great things, important things, and we can make America once again the leading force for good in the world.拜登的此次就职典礼以团结的美国为口号，但1月20号当天的活动看上去并不团结。拜登和前总统奥巴马、克林顿和小布什共同出席就职典礼，随后共同前往阿灵顿国家公墓，向在那里的无名军人墓献花圈。不过刚刚卸任总统一职的特朗普却缺席了此次典礼。依照惯例，美国现任总统应在继任总统就职日当天一早邀请后者到白宫做客，随后两人同乘一辆车前往国会出席就职典礼。特朗普打破了美国150多年来形成的现任与后任总统交接权力的象征仪式。纽约时报写道，这是特朗普最后一次对规则的藐视，他也将成为自19世纪60年代以来第一位怠慢就职典礼的卸任总统。似乎是要与拜登的就职典礼分庭抗礼。在典礼开始前4小时，特朗普从白宫南草坪乘坐直升机飞到了距离华盛顿12公里的安德鲁斯空军基地，发表了他总统任内最后一次演说。You are amazing people. This is a great, great country. It is my greatest honor and privilege to have been your president. A goodbye. We love you.We will be back in some form. 过
过去呢，这个总统就职仪式呢，其实呢展示出的核心，并不是说这个新任总统他的这种光辉的形象，而是美国呢试图通过这样的一个仪式来展示这个所谓西方民主在这个权力交接的过程中的这种稳定，是这种权力进行转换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是一个仪式感的过程。所以此前呢所希望看到的这个两任总统进行一种这个比较和谐的这种仪式是没有可能看到的。那相反的，特朗普本人呢还制造一些抢头条抢热点，应该说会对拜登呢产生更多不良的影响。特朗普虽然败选，但他仍获得了7400万选民的支持，是美国历史上获得选票最多的败选总统。这7400万选民中的一部分人是特朗普的铁杆甚至狂热粉丝，粉丝的狂热从他们暴力冲击国会大厦便可见一斑。事实上，华盛顿已经因为1月6号的国会山骚乱事件变得风声鹤唳。就职典礼前的接连几天，在华盛顿的核心区，铁丝围栏、混凝土路障和安全检查站随处可见。配备 M4 步枪的国民警卫队士兵昼夜巡逻，详细盘查进出车辆。为了弥补美国愈加分裂的社会现状，拜登在内阁的人员选择上花了不少精力。伴随拜登上任的是一个多元化的团队，他选择多种族背景的女议员哈里斯为副总统候选人，已经明确地表达了他多元化的理念。而随着陆续出台的内阁候选人员名单，这种理念愈加凸显。在已经公布的名单中，女性和非白人占据了多数，而且不乏关键职位，例如被提名担任驻联合国大使的托马斯·格林菲尔德，既是女性又是非洲裔。而且拜登的提名创造了并且还在继续创造一系列美国政府内阁的第一，例如第一位女性财长耶伦，第一位女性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这些选择似乎是在刻意反衬特朗普内阁白人男性主导的特点，以此来彰显拜登是全美国人民的总统，而不是执着于白人至上的美国总统。这个种族撕裂里边还不是原来意义上的黑人和白人的种族啊，实际上呢，新移民老移民，刚才讲支持全球化的和反对全球化的，这个黑人和白人，女人和男人，各种各样的人种之间都是已经严重的对抗。所以他内阁成员里面一个非常明显的特色，就打麻将混一色，不是清一色，他活不了。所以呢，他里面的首先女人占了半边天吧，这个也是像北欧国家一样的，以前美国绝对很难接受这样的事实的。啊，其中呢，有色人种啊，就非白人男人的这种，基本上也占了相当大的比例。与此同时，美国主流媒体认为拜登的内阁人选可以用专业与经验两个词来概括。在保持这些提名人选的忠诚度的同时，特别强调专业性，这一点跟特朗普的内阁的差异就很大。特朗普在选择官员的时候，主要就看你对我是不是忠诚，至于你本来的履历，你是不是有这方面的能力，一概不管。而拜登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从他的国务卿的人选，从国防部长的人选，就这些重要岗位上的人选啊，都是曾经在这个领域耕耘多年，经验丰富。就职宣誓结束后，拜登于1月20号下午4时许来到白宫。And I thought with the state of the nation today is no time to waste. Get to work immediately. 据美媒统计，拜登当天签署了17项总统行政令，这超过了特朗普、奥巴马、小布什和克林顿在当选总统首个工作日所签的所有行政令总和。拜登当天所签署的行政令中，有多项都为针对和推翻特朗普时期的政策，比如强制口罩令、保障种族平等、重新加入世界卫生组织和巴黎协定、停止修建边境墙和推翻对穆斯林国家的禁令等。拜登的讲话呢，很重要的，当然讲的就是要把美国现在啊这样一些分裂的状况啊，这种乱象啊，经济啊衰退也好，或者疫情的这样一个失控，当然是归结于特朗普。就是说呢，你要把特朗普和美国的制度要进行切割，所有这一切都是这个叫庆夫不死，鲁难不已。像庆夫已死，鲁难应该要已了，要重拾美国梦的这样一个信心，给我们美国一种时间，我们一定会啊。给你一个崭新的美国。伴随着美国总统拜登就职典礼的顺利举行，美国政坛的闹剧在1月20号之后可能暂告一段落。然而，处于重重矛盾中心的拜登，
将会如何应对特朗普时代遗留的诸多棘手问题，面对美国肆意蔓延的新冠肺炎疫情，以及在疫情冲击下濒临崩溃的美国经济，拜登又将如何谋划并开启属于他的美国时代呢？ It goes like this, the fourth, the fifth.1月19号晚，拜登和哈里斯来到位于华盛顿的林肯纪念堂前，悼念在新冠疫情中逝世的美国人。当天，林肯纪念堂前倒影石两侧还安装了灯柱，这些灯代表着因新冠疫情逝去的生命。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美国新冠疫情总死亡人数突破40万，这相当于在第一次世界大战、越南战争和朝鲜战争中美国死亡人数的总和，超过了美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中死亡的人数。就职后的第二天，1月21号，拜登签署了重新开放学校和商业、扩大新冠病毒检测的命令，22号开始实施对困难群体的进一步救济措施等。此外，拜登还计划在100天的时间内给1亿美国人接种新冠疫苗。他只能是号召嘛，你像特朗普动不动行政命令的方式，简单粗暴嘛，哎，拜登他不会这么做的，他可能立法呢又需要时间呢，你说国会啊什么要通过，我的意思是说呢，不可能指望他这样一些措施就能彻底解决这样一些问题，因为每个人的观念不改变的话，你通过外在的这种技术手段，或者说医疗的这种疫苗啊，或者说戴口罩，这都不可能跟得上解决不了问题。受新冠疫情与特朗普泡沫经济的负面影响，美国国内经济空前动荡与复杂。据美国劳工部公布的数据显示，截至1月初，美国全国申请失业救济人数为527.1万人。据美国广播公司报道，2020年美国饥饿人口超过5000万，这一数字在一年中上涨了近3倍。Here recently, there has been a high level of economic distress among basically individuals and consumers. Our most recent survey found, for example, that only 39% of Americans could afford to pay an emergency expense of $1,000 or more from savings. So with 50% of households having suffered a decline in income over the past year. 拜登政府急需稳住几乎失控的财政赤字与动荡的金融市场，同时刺激美国经济的复苏。从拜登组建的经济内阁中就能看出端倪，例如任命以稳著称的美联储前主席珍妮特·耶伦出任财政部长，任命擅长治理城市失业问题的波士顿市长马丁·沃尔什为劳工部长，任命主张国际贸易要有攻守兼备新思维的众议院筹款委员会首席贸易法律顾问美籍华人凯瑟琳·泰为美国贸易代表，任命罗德岛州州长吉娜·雷蒙多为商务部长，布莱恩·迪斯为白宫首席经济顾问，他们都是民主党中的宏观经济维稳派的代表人物。不仅如此，拜登早在正式上任之前就给美国民众送上了一份大礼。1月14号，拜登推出了一项规模高达1.9万亿美元的经济刺激计划，希望以此缓解疫情对家庭及商业造成的冲击。这个法案名为美国营救计划，如果国会最终通过这一法案，继去年年底收到600美元救助金之后，大多数美国民众将又有希望收到1400美元。事实上，由于前任总统特朗普热衷于大肆举债发展基础建设，美国的财政状况并不容乐观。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在特朗普执政的4年里，美国国债飙升了7万亿美元，而在继任者拜登任期内，这一数字还将飙升至更高。其实这个增发货币的后果呀，就是导致美元其实一定程度上是被稀释了它的购买力。但是呢，为了促进经济增长，根本性的手段还是这个恢复它的经济发展的速度。但是如果在条件不具备的情况下，尤其是现在在抗疫和经济之间的这种矛盾依然很尖锐的这种背景之下，那么它只能先通过其他的手段来稳定现在的经济。至于赤字的问题，不是他目前的考虑的重点。哪怕我有更大的赤字，我也要把刺激的经济这笔钱拿出来。
说到这个经济刺激计划呢，我觉得对拜登来说呢，现在更多的是一种大水漫灌的方式，而并不是精准施策的方式。他更多的是希望以这样的一种方式来能够解决民众的一些燃眉之急，在建立信心的基础之上，进一步的推动经济重启的计划，而没有呢现在更加所谓积极有效的，或者是说真正能够立竿见影的一系列的政策的效果。特朗普离去了，但特朗普主义还在，支持他的7400万粉丝还在。拜登如何才能修复这巨大的分裂呢？那么他要修复他的话，你名义上说的团结这是不够的，首先是要做出很多很多一些姿态，要去跟特朗普的这个支持者去对话，去安抚他而且让他们的利益呢能够呢在美国政治上呢得到了表达，然后通过合法的方式来表达，然后呢把特朗普呢从他们这个凝聚核里面要切割，对不对？要分而治之，然后呢还要去从经济结构上去改变他们，让他们重新恢复到对全球化的信心，对美国制度的信心对美国梦的这样一个信心。这个我觉得是他大部分精力就干这个事情。国会山重兵压阵，美国总统拜登宣誓就职。分裂的美国能否实现团结？疫情失控，经济衰退，外交退群，面对特朗普留下的政治遗产，拜登政府又将如何逆转？拜登的重建之路，深度国际，敬请收看。78岁高龄的拜登已经有近50年的政治经验，这表明拜登不仅仅在内政上是老手，在外交上也十分有经验。拜登在联邦参议员或副总统任内都曾积极参与全球外交，并与现任各国领袖、政治人物建立了深厚私谊，对国际政治可以说是十分熟人。众所周知，如何修复美国破损的外交关系将是拜登上任后的主要目标之一。那么，这样一个政治老手究竟会如何修复或者重建特朗普留下的外交残局呢？特朗普在任期的最后时刻仍然是采取了非常密集的这种政策主张的推出，这说明呢，一方面呢，特朗普希望在自己的任期的最后时刻留下更加清晰的这种政策主张的标签，使这个自己执政的4年呢能够最后有一个较为亮眼的收尾，同时呢进一步的巩固自己的基本盘，收割政治资本。那另外一方面呢，有很明显的给这个拜登来进行挖坑埋雷的这样的一种设计。的确，拜登政府将以什么样的方式破局，背后的团队很重要。相比较前任政府的任人唯亲，本届美国政府的组成中多是一些专业的官员，普遍具备着丰富的经验。现年58岁的安东尼·布林肯与拜登共事已有近20年，他曾在奥巴马政府时期担任过副国务卿。琳达·托马斯·格林菲尔德从事非洲事务多年，是最受瞩目的黑人女性外交官之一，担任美国驻联合国大使。杰克·沙利文是前国务院官员，并在2015年伊朗核协议谈判中担任重要角色。当拜登担任副总统时，他还曾担任国家安全顾问一职。除此之外，这三个人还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温和派，支持多边主义。我觉得他是非常想利用这些老臣呢、老的人脉，这个来恢复美国的这个形象，修复他的这样一些被破坏的这样一些信心。我觉得这个是他的一些考虑吧。所以呢，他更多的是靠制度、靠人、靠团队。他自己呢，精力也不是那么充沛嘛，他更多依赖别人。所以我们要研究这个拜登的政策的时候，就要研究他的这些团队，团队背后的一些顾问，他的什么理念，然后呢，他的一些政策取向。
本届政府还设立了新的职位，约翰·克里被任命为总统气候问题特使，并且升格为内阁成员，凸显出拜登政府把聚焦于气候问题的国际外交当作关键优先事项。特朗普政府退出的那些国际协议，比如巴黎协议啦，还有这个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啦，就是相关的退群的这些机构，它能返回的尽量的返回，当然它会有选择的返回，它不会全部返回。比如这个特朗普退出的美俄之间的这种开放天空条约，这些东西一旦退出了，你很难再重新加入。嗯，其实呢，这个拜登也乐见其成，因为你退出了以后，这不是我退的，嗯，如果想让我重新加入的话，我可以提出新的这个要求来，看你接受不接受了。值得注意的是，民主党的能源政策在一定程度上也具有鲜明的党派斗争色彩。有分析认为，民主党一方面借能源转型改造共和党的基本盘，以环境正义为油气行业树威立规，另一方面加速化石能源替代，创造更多市场空间，届时削减化石能源补贴，提高碳排放和环境要求，将可能成为两党围绕预算和产业政策博弈的新焦点。在针对区域关系的调整上，拜登政府也有自己的新思路。1月13号，拜登提名曾在奥巴马政府担任过负责东亚和太平洋事务的前助理国务卿库尔特·坎贝尔为印太事务协调员一职，主要负责亚太事务，这个职位也是首次被设立。大家知道，在特朗普政府时期，美国的印太战略呢是雷声大雨点小，甚至是自相矛盾的。很多的地区盟友呢根本搞不清楚美国要达到什么样的目标，反而呢在小心翼翼地避免被美国呢当作马前卒。所以现在对于拜登来说呢，他希望美国的印太战略更多的能够达到实实在在的战略目标，而不要成为一场闹剧。所以相关人员的这种任命，包括一些此前资深人士的重启，那就是拜登所做出的一种政策上的选择。他是认为呢，对自己政策呢会有更多的支撑效果的。1月14号，坎贝尔在参加主题为“谈论拜登政府将如何处理中美两国未来的关系”的活动时，阐述了美中关系合作共存的前景。他表示，希望寻找合适的接触渠道和合作机制。一种智慧和恰当的做法，也许是彼此都停下来深呼吸，或许后退一些，反思一下，考虑一下双方都可以迈出的一小步，释放在未来至少保持一种可行关系的愿望。而如何修复破碎的盟友关系，也是拜登政府面临的一大难题。特朗普在任期间推行单边主义、美国优先，忽视盟友，甚至打压盟友，让美国与盟友的关系跌入谷底。因此，欧洲近年强调独立自主的呼声越来越高涨，法国总统马克龙甚至多次呼吁建立欧洲自己的军队。对此，拜登曾在《外交事务杂志》撰文指责特朗普贬低、破坏，甚至在有的情况下抛弃了美国的盟友和伙伴，放弃了美国促进集体行动以应对新的威胁的领导力，特别是那些在本世纪有独特性的威胁。美国在特朗普执政的4年以内，这个国际形象和软实力大幅下降，这个大家都觉着美国不可靠了、不可信了，很多国家开始这个叫抱团取暖。就是既然你原来是世界老大，你原来要提供很多公共产品，但是现在你突然变得不负责任了，怎么办？以后遇到问题我怎么办？所以大家都在开始考虑一个没有美国当世界领袖的这样一个世界上我应该怎么生存，都是从这个角度去考虑问题了。但是拜登呢，他上任以后他会重拾这个美国要做世界领袖这样一个理念，那么你就要去说服别人美国依然是值得信赖的，依然是可靠的。你怎么去说服别人？我觉得这个软实力损失起来很容易，但是恢复起来不这么容易。拜登的高级幕僚曾对媒体表示，拜登目前的行动只是一系列行动当中的一部分，拜登将在上任前几周陆续清除特朗普所提出的政策，这也是他落实竞选承诺的具体表现。这个世界回不到过去，美国也回不到过去了，不可能回到奥巴马时代了，再造美国，重建美国，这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口号。怎么重建？首先就是要重建国内的这个制度的这样一个信心。民众和精英之间的对抗已经到了非常尖锐的程度，大家知道占领国会山这帮人就是美国的民众对于这个精英民主他不信任嘛。
我觉得他是首先要去从制度设计上面，我觉得他要去做一些立法一些很重要的一些工作，还有一个经济基础上，这个呢当然很难，我觉得他是，但是有这个方向他要开启。另外一个讲呢，重返一些国际组织，参与一些新的规则的这些谈判，我觉得这个要让人们重回到多边主义的这个信心，重回到对美国所谓的领导力的信心。拜登呢，他只是把这个掰回来，但是呢，这个方向继续往前走，他只能去迈出重要的一步，然后呢，其他的这个总统要继续他的这个方向，才能够真正让美国重建。还在拜登正式就任总统之前的几天，美国乔治亚州共和党议员格林就在社交平台上发文，扬言要在拜登上台后第一天对其发起弹劾议案，要将他从总统位置上赶下来，理由是拜登滥用职权，伤害美国国家利益。这似乎预示着党派争斗趋向极化的态势依然是国会山政治的主色调。尽管目前民主党控制了众议院，在参议院也有微弱优势，但是在缺少妥协的党派极端对立情形下，这种微弱优势通常很难为重要立法措施铺平道路。拜登在就职仪式上演说的主题是团结，并反复强调他是所有美国人的总统。然而，特朗普的铁杆支持者会认同这一点吗？如果不认同，撕裂的美国就仍将与所有的美国人一同前行。